5月8日晚，孙怡在自己的个人社交网站中晒出一张和女儿在一起的照片，并配文写道：我永远爱你哟，赤裸裸的向女儿示爱，母爱爆棚。照片中孙怡和女儿躺在床上，董大福双手握在一起，胳膊脸上肉嘟嘟，看起来特别可爱，而孙怡则将女儿搂在怀里，亲吻女儿脸颊，母女二人同框，画面也很温馨。自从女儿出生后，当妈妈后的孙怡也是母爱爆棚，没少在微博和个人社交网站上晒女儿照。5月2日，孙怡在微博罕见地晒出抱女儿大福玩乐的合照，并配文称：我一定是上辈子拯救了银河系。照片中孙怡身穿粉色卫衣，扎着马尾辫，看起来青春活力，完全不像当了妈妈的人。她两手抱起同样一身粉嫩的女儿，嘟嘴做亲吻状，而女儿则只露出白白胖胖的小手臂，可爱十足。之前孙怡现身杭州机场，孙怡亮片外套配短裤，大秀细长筷子腿，孙怡梳起辫子留空气刘海，再配上满脸胶原蛋白的脸，真是秒回18岁。